这个歌就是心事啥人知，也是林玉峰的历史。有这个歌，到这个飘撇佚佗人历史，就是由作曲家林玉峰先生带来给咱台湾人的歌曲。沈文成为咱主唱。沈文成是正山顶的人，那咱这高山族的，总共有3个人，在咱台湾开始轰动。一个就是汤兰花，伊是咧做电影明星；一个就是万沙浪，一定啊收起来做生意了，一定啊歌坛差不多10到17、8年啊。一个就是沈文成。我常常含伊咧讲话，常常咧甲叫烦啊，伊拢叫我毋通甲叫烦啊，烦啊歹听。较高尚的，讲菲律宾过来住伫山顶的华侨，以前在山顶，伊的生活确实有影无好。自做歌星了后咧，伊的生活完全大变化。沈文成为怎样我都能做歌星？这就是作曲家、作词家林玉峰先生一手甲伊牵成。林玉峰去看到沈文成，伊的歌声非常的特殊，所以咧，才带沈文成去台中学日那天唱片公司，要甲交董事长廖兆西先生，伊要写歌互伊管。伊要作词歌，互沈文成管，也毋过可惜，咱那天唱片公司董事长廖兆西无趁钱运，因为沈文成拄伫山顶拄落来平洋尔，带去到廖兆西的唱片公司，廖董的甲看起来，讲嘿，啊你甲我带一个山顶的环啊，迄个时阵伊目睭佫青银银，佫敢若一银人。廖兆西甲林玉峰讲：“啊，你带一个食药啊，食小药啊，还是咧拍孙悟空的要来互我？袂啊！廖兆西无趁钱运。林玉峰讲：一旦甲沈文成、廖董的你无爱，啊无我带来互别人，当我带去哦蔡进南。呀，蔡进南伊的唱片公司拄咧需要人。”啊，无好啦，都俗俗啊尔，罔互伊管看卖啊。才写这个心事啥人知，互沈文成管哦，不得了。这个歌出来呢，都轰动咱台湾全省。录音大唱片卖有够好，蔡进南趁一笔财产。一看到沈文成。一定会趁钱的材料啊！赶紧搁甲占第2地，飘撇佚佗人。这个唱一个吆喝较轰动。较早过金发有一个佚佗人的目屎，也轰动咱全省。那为怎样这个新闻局都未通过？佚佗人有佚佗人伫个嘛？啊，佫佚佗人哪有目屎？当然无甲通过。因为怎样，这个飘撇佚佗人，在新闻局哪有办法通去通过？沈文成永远都要感谢林玉峰。这个林玉峰，这个虽然伊是作词作曲，但是伊的头壳真正超水准。这人人家讲到贵病，伊将这个飘撇佚佗人飘，就甲飘浪的飘，撇甲画一撇，佚。甲为白菜切来切，桃为桃园的桃，龙新龙的龙，当咧飘撇佚佗人，新闻局遐拢全国语的，拢全外省的，甲读嘅飘撇的起托人都通过啊，哈，这块歌就兼会当上电视，哈，轰动一个惊死人，这个功劳
正正就是林玉峰这个作词家的功劳。这个歌一个情歌尔，拍破咱足侪老歌星伊的历史的记录。心事啥人知？飘撇佚佗人。这两首歌拍过100万外对，好会惊死人。拍破过姚苏蓉的《负心的人》，拍破过谢磊的《苦酒满杯》，拍破张琪的《情人桥》。这三个当初是轰动全省历史以来卖上济的录音带甲唱片，也无人甲破纪录。结果呢，去互沈文成一个飘飘的佚佗人，甲心事啥人知甲伊拍破。所以，一个人伊的歌韵确实袂歹，但是沈文成在这个歌段就开始咧发挥伊的飘飘佚佗人，甲心事啥人知。在咱顶3届，咱中华民国有咧选中国小姐，有一个小姐就去报名参加选中国小姐，但是可惜，虽然是无入选，就安尼甲沈文成两个人同我做好朋友，两个人互相了解，就安尼踏入这个情网。两个人感情真好，也毋过沈文成运真歹，用这个中国小姐，两个人一定有大做伙。3更半暝忽然间，因这女朋友，这个选中国小姐选不到这个。忽然间3更半暝，煞去又死去。沈文成食到这段，毋捌经过这个滋味，就赶紧报案，通知因厝的人来。这个查某的对方的厝的四大人来了看，都误会，是安怎还没困做伙？3更半暝，那忽然间会去又死去。误会沈文成可能烦啊成牙起来。无咧甲准责，可能毋知安怎甲迄落死的，安尼。结果咧，检察院来验尸，验的结果，毋是沈文成安怎甲迄落死的，这个查囡仔是心脏麻痹致死。但是两个人感情真好，是含伊做伙死的。沈文成嘛爱负责全部的责任。因家庭一切费用，人伊也甲自然家己心愿甲寄甲到，这个丧事完全拢甲伊办甲好。沈文成失去一个知音上好的爱人，人也真毋甘，陪望阮也准时，也毋过高速公路塞车，为着要去甲陪望。伫个高速公路，同我塞车去弄拖拉机，弄一个送病，天30-40针，险险到死。这段故事我讲互咱听，沈文成的来源就是安尼。我希望伊会当去找到好的对象，会当赶紧也去结婚。结果伊嘛无爱。为着要纪念伊，为着要怀念伊，佮兼为伊写一块歌，这块歌一定也发现啊。所以沈文成的功劳，完全会当做歌星，这样唱也是林玉峰啊造成。爱去熟悉这个某，这个某半途要死，人讲林玉峰啊去甲害。这个鬼才的作曲家，我真钦服伊。林玉峰，我相信大家看我录影带一定捌。我诸葛亮的歌厅小的主题歌也伊写的，也伊作词作曲的。我诸葛亮的俱乐部的歌曲也伊作词作曲的。诸葛亮啊，即马新的录影小也是伊写的主题歌。诸葛亮啊，以嘉庆君，诸葛亮啊，以廖添丁，也有个甲我作词一块歌，作曲一块歌，叫做《小弟歌》。我最近有个做一支上下集的连续片，叫做《白金12年》。这个歌也伊作词作曲的。沈文成的代志我讲煞，
我来唱咱林玉峰作词作曲的歌曲，互咱听看卖啊。白金的12年。运命运小牵连，生离死别是难免，何必怨叹心头硬？一路爱路云绵绵，弯弯千万千，一条加紧的12年，甲阮的命运相牵连，牵连，一条一条白金的12年。命运小牵连，生离死别是难免，何必怨叹心头硬？一路爱路云绵绵，弯弯千万千，一条白金的12年，甲阮的命运相牵连，牵连，一条一条白金的12年。